我会关照你们的。哪儿疼？还没到你倒下的时候。我看到了你们要做的。 双杀！从1到10，你的疼痛指数有多少？我看到了能量点。哪儿疼？ Hilden's gar nicht。让我给你包扎。我们准备进攻，选择你的英雄，照你们的。 和你并肩战斗是我的荣幸，夫人。这个待会儿会用到。有你掩护，我觉得安全多了。每个人都需要一个值得信赖的朋友 ，Jack。5、4、3，好好看看你的伤势。 伤害强化。第1回合，占领目标点。马上。待会儿。真是贴心。我会保护大家。你需要医生吗？让他们离我远点。伤害提高化。哪儿疼？ 目标点已被激活。你强化。我记得你的感觉。你眼光不错。你需要医生吗？我来了。还没有结束。伤害提高。让他们离我远点。 我来照顾你。好。已强化。保护我！发挥力量。可以。让我好好看看你的伤势。我会保护你的。帮帮我！不行，战斗还在继续。 我的中心技治疗能量正在传输。遭到了攻击。Hilden's gar nicht。该找的敌人必须也行。没人可以躲过我的眼睛。战斗需要医生吗？你眼光不错。天降正义。都朝我来了，需要打个瞌睡。 我
我来照顾你，我来支援你。上线，他会保护你们的。谢谢，我们仍然需要你。正确的选择。看到敌人了，保护我的部队。让我给你帮帮。我保护你，让我好好看看你的伤势。多谢了。占领目标点。我来了。链接进行中。我需要你的协助。哦，这是我的前奏。战斗还没有结束。放马过来。我们仍然需要你。目标点仍未激活。盯上了。我正在目标点站，伤害已提高。加快喽！掩护我！发现敌人。抱歉。让我给你包扎。就在你身边。耶，该恢复一下了。已强化。天使待命中。清除障碍。遭到攻击。治疗能量正在传输。上。别动。让我来修复损伤。治疗能量正在传输。我遭到攻击。